原来微波炉这些妙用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一、热馒头包子直接加热会变，硬冷冻的馒头直接淋一点凉白开，加热前在杯子里放点水，把馒头放在杯子上，微波炉中火1到2分钟，热出来又松又软。二、木耳放进碗里，加入冷水，微波炉加热2分钟，轻轻松松快速泡发。三、切好的猪油板切块，放进可以加热的容器中，保鲜膜包裹扎好处理，高火5到6分钟，猪油就熬好了，倒进容器中冷却后，就呈现出雪白的样子。四、红薯用牙签扎孔，盖上2层淋湿的厨房纸巾，微波炉高火叮6分钟，这样蒸的红薯软软糯糯，一点都不会干。五、冷冻饺子淋点油，打发1个鸡蛋倒在碗里，撒点可爱的小芝麻，盖好盖，放炉里用3味真火烤6分钟，出炉就可以享用了，比外面的还好吃样子。六、把切好的包菜放入盘中，喷油加1勺生抽，撒点烧烤料，微波炉高火5分钟，拿出来搅拌一下，香脆爽口的包菜就做好了。七、红茶巧克力温水搅和，放进微波炉高火1分钟，加入牛奶，微波炉再叮2分钟，过滤一下，热可可红茶就做好了，口感浓郁丝滑，满屋飘香。八、玉米用水冲一下，微波炉高火叮6分钟，带壳蒸熟的玉米营养不会流失，吃上一口味道更香。九、土豆切成土豆块，加入烧烤料、芝麻、生抽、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送入微波炉，高火叮6、7分钟，拿出撒点小葱花，这样炸出来的土豆吃起更不油腻。10、想吃小蛋糕了，也可以用微波炉，做按照屏幕上的配方，放料搅拌均匀后，放1块巧克力，然后微波炉里高火1分钟，这样1份巧克力小蛋糕就做好了。11、冷冻的汤圆，加入开水没过汤圆，放微波炉里叮5分钟，汤圆就全都浮起来了，熟的刚刚好。12、把冻肉直接放进微波炉里，重火叮3分钟，这样就解冻完成，而且肉的营养也不流失。13、家里有虾片，不想油炸的话，抓一把放在盘子上，送微波炉高火45秒，就都蓬起来了，不比油炸的差。倒进盘子，撒点调料，酥酥脆脆又好吃。14、碗中放入凉水，打入2个鸡蛋，冷水没过鸡蛋，并将鸡蛋黄戳破，微波炉叮3分钟，叮好了碗中的水倒掉，加入生抽、鸡精还有香油，再来点蒜苗或者葱花，最后倒入开水，做起来又快又好，吃鸡蛋也是刚刚好。关注秋雪，学习更多小妙招。